组长，组长，俺走着。我听张伟光承包给胜利的时候说好了，每年都要分红。悄悄的吧，我没有时间跟你说。哎，你不跟我说，到时候你跟中纪委人说。你晓得啊，商量不回血时候，一辈子也气不到三这个东西。当时的煤矿没承包给你，要是承包给你，你还不是一样样的？ 哎，不一定啊。大成功，董事长，你这油商也个台阶，一起进步啊！哎呀，大海，哎，胜利，祝贺祝贺！好，谢谢啊，大海。咱转俺俩天买火车票去北京，告你和村长的账。你能不能当着全村人的面说一说村里的经济问题？ 小白，你那是打高尔夫了？姐，你看着吧，要比万哥，我比村长和焦胜利他们还万哥。老高回来了啊！你叫我啥？老高哥。 现在大家都叫你老高高尔夫，你不知道？大哥，村长这些年贪污多少，你最清楚。你给俺写个口供，有啥你这是？危险啊！你给俺写，你大，你瞧咱大。 点收你丫头，万二八七啊！你说，咋的？刚才叫我什么来？老哥呀，你不是给杨梅的高尔夫吗？贱货！懂了，打三个了。打上口。 大海，有啥要求，你就说吧。我是死过一回，人家前面几乎批示过，如果是二弟跑过来，我就再两天不闹死。我父亲七十岁，我母亲六十七，身体都不能动。我孩子事情就刚从那去。 我姑娘生日，你想想，我家里的顶，我不能按不得。你想想，我不可能走到这一步，这是他们逼着我必须走，因为我不走，人家把我告，结果是这样，已经发生的事实。在我高中几个月都没有结果的情况下，你想想，你肯定会买上三号房，我看见了，我就想到这边，我就先下手一枪。 把他们撵走，三十斤，把他们全干掉，我赔他们上万，我行。